眼前的这艘船是比原子弹还要可怕的东西，人们遇见这种船只的时候都会离它远远的。这种船专门运输液化天然气，人们将液化的天然气装进船里面运输。一开始人们用球状的容器进行运输，一艘船大约可以运输17万立方米。随着技术的发展，出现了模式储罐结构，储罐贴着船体布置，内部看起来像一块块规则的菱形结构。这样的储存方式让同样大小的船体运载量可以接近20万立方米。这种罐子里面采用独特的材料制作成，哪怕运输大量的天然气，也从未发生爆炸的情况。